一个是路径上有逐渐南修的趋势，因此下午的路径大概会比较偏向于花莲到台东这边进入台湾陆地的机会是最高。那在通过台湾，大概到4号之后，到5号甚至6号，很有可能都是在台湾海峡南部滞留的情形。海葵台风路径又南修，最新预测从花东间登陆，加上暴风半径180公里，等于全台湾都会笼罩在它之中。最新的暴风圈侵袭几率，花莲80%，南投76%，云林77%，本岛各县市都在50%以上。除了周六开始受台风影响，北台湾和宜兰花莲越晚雨越大。周日台风笼罩，除了全台有雨，东半部和中南部山区恐降下豪雨。周一到周三，台风滞留台湾海峡南部、东部、南部和中南部山区依旧要防御，尤其是在东半部地区。南部又是迎风面的地区，因此同样持续会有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可能。台风影响的期间，其实从礼拜6晚上一直延续到下个礼拜的礼拜3。海葵台风会滞留，是因为导引气流不明显。除了周日笼罩全台，台风假几率高。周一中南部还在暴风圈范围内，一直到周二，海葵的风会减弱，但雨持续下，仍不能轻忽。台风通过台湾受到地形破坏了之后，强度上会明显的减弱，因此我们预期它进入台湾海峡南部的时候会是轻度台风，而且随着时间会持续的减弱。气象局表示，受台风滞留影响，陆上台风警报时间会比较长，风雨时间也比较久，预期要到周4之后才会逐渐缓和。TVBS 郑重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